朋友们，前两天给大家转载了一个视频啊，是日本国会议员山本太郎做的一个演讲，大家似乎都特别喜欢看。上一个演讲主要是关于敌国条款的，他说的非常好。那篇演讲20多分钟，我是从头到尾认认真真看完了。现在呢，这位议员又在日本街头发表了演讲，主题是高市早苗给日本带来了战争风险，让高市早苗撤回言论。所以有一个2分钟的片段，大家先欣赏一下。日本と中国の間に共同声明というものが出されたってことですね。1972年ってことです。だからこれは田中角栄の時代だってことですよね。その時に何を約束したかってことだけれども、これは内政の問題なんだっていうふうに日本国として理解をしたってことです。で、約束したってこと。だから台湾に対して何かしらがあった時に日本が出るぞっていうのは完全な内政干渉だってことです。これに対して当然台湾に対して何かしら集団的自衛権の行使ってことを匂わせるっていうのはある意味で戦争を予告するような話でもあるので絶対に言っちゃダメなんですよ。だから高市さんまで踏み込んだ総理大臣いないんです。どうして踏み込まなかったのってことなんだけれども、それで信頼を失うからですよ。それで緊張高まるからですよ。だからみんなそれやってこなかったの。さすが高市さん、そこまで踏み込んだかじゃないんですよ。逆に言ったら日本国民をリスクにさらしている発言だ。これまでの国会で積み上げてきた議論だったり、国の代表としてこれまで発言してきたっていうことを全く無視した飛び越えた発言で、日本と中国の間に緊張というものをもたらすってことは絶対にあっちゃならないんですよ。中国に弱腰だなとかそういう幼稚い話じゃないんです。ビジネスの問題なんです。スーパーコンピューター富岳というものが、試算したものです。中国と日本の間に戦争は起こっていません。緊張が生まれましたという状況で、たった2ヶ月、中国から1.4兆円の部品が日本国内に入ってこなかったっていう前提で試算をしました。結局どうなりましたか。53兆円分物が作れなくなりました。53兆円分生産額が消失するっていう試算が出されたんです。つまり何かって言ったら、戦争にならなくても緊張が高まるだけでもこれだけの影響があるってことが分かるってこと。53兆円失われるだけで済まないんですよ。53兆円物を作り売ってた企業は潰れるってこと。そこで働いてた人たちどうなる？仕事失うってこと。じゃあ作ったものを運ぶって人たちどうなる？もちろん潰れるでしょう。額53兆円分ですからね。じゃあ運んだ後に販売してた人たちは当然潰れるでしょう。じゃあ被害額は53兆円では済みませんね。つまり何か人死にます。戦争にならなくても。こう考えたならば、やはりそういった発言というものは撤回が必要だというふうに思います。一番は国益のため。彼女の発言は国益に反する。それだけのことだと思います。朋友们，日本国内近期其实出现了不少的抗议活动，依然是抗议高市早苗的。但是呢，这些人在日本国内特别少，而且经常被右翼分子视为是叛徒，所以呢，我就没有单独做一个视频，因为它的代表性实在不够，没有必要传递这种比较片面的消息。但是像山本太郎这样类型的人物，他做的演讲在日本国内是非常具有代表性的，所以呢，他们并不是特别少，他是理性的声音，就值得我们好好来讨论一下。首先我要表达的第一个观点，像山本太郎这种类型的人物，他们根本不是清华的，并不是说他们反对高市早苗就一定是清华的，千万不要这样想。如果我们这样想，我们就属于是自我感觉良好，十分没有必要。大家要知道，在日本国内，在那种政治体制之下，政党之间的恶性竞争非常多。因为恶性竞争呢，所以他们就会反对县政府的很多政策，这很正常。即便是在日本自民党内部，这种斗争也极其剧烈。很明显，像石破茂那一派对高市早苗那一派就十分不满意，所以我们近期看到石破茂对高市早苗一直发动攻击啊。所以
政党斗争，他们肯定是不会手软。所以呢，在面对中国这个议题的时候，他们就找到了机会，开始继续攻击高氏早苗。但是不得不说像这种理性的声音呢，其实是为了日本国家利益好，并不是侵华，我们这一点要十分明白。高氏早苗的支持者现在都十分狂热，就像纳粹分子一模一样，极度狂热。但是他们呢，也是为日本国家利益着想，这一点我们也不能否认。只是呢，这两派为日本国家利益着想的人采用的手段不一样。像山本太郎是比较务实的，比较理智的，而日本右翼分子呢则不成熟。往往这种用不成熟的手段在国家利益方面往往不可能取得成功，带来的几乎都是灾难。全世界所有的国家都一样，如果我们片面去轻信那些在网上呼声非常高的极端言论，我们一方面要承认他们是为了社会好，但是我们另一方面必须看到他们的手段往往起到的都是反作用。所以治理国家，尤其是那些成规模的国家，一定要依赖理性讨论的声音，绝对不能够陷入疯狂。所以这是我要传达的一个观点，各个国家其实都要极力阻止这种疯狂的声音，无论是极端右派还是极端左派，给国家都会带来灾难，而且历史告诉我们无一避免，皆是如此。其次呢，我们还要知道，如果日本都是这种理性的声音，那么是否存在一种可能性，就这些理性的声音如果在日本这个国际社会都占据了主流，比如说80%以上的声音都极其理智，如果他们能在这个基础之上对中国进行战争赔偿，能够正视历史，能够对靖国神社做出妥善安排，我认为中国和韩国是有可能与其做一个比较要好的邻居的。也就是说，在东亚有可能出现类似于欧洲对德国那样的和解。中国和韩国对日本的要求，其实第一个，正视历史，不要去片面的描述历史；第二个，靖国神社那些甲级战犯必须要移出来；第三个，要进行道歉，对中国和韩国等一些受害国进行道歉，当然了，还要进行赔偿。中国在1972年的中日建交公报当中正式放弃了对日本的赔偿。说句心里话，我对此保留个人观点，我认为那次放弃赔偿我们有点太善良了，但既然政府已经做出来了，我们就不好收回。但其他几个如果日本照做了，我相信东亚是有可能出现和解的。但是我也必须得指出这种可能性微乎其微日本仅存的理性的声音和中国人认知的不一样，就是说日本这些仅存的理性的声音其实更多的并不建立在对历史的反省之上，他们建立在什么基础之上？建立在对中国的国力恐惧之上。他们会认为，如果与现在中国为敌，会让日本的经济受损，而且如果中国展开更大规模的报复，会让日本陷入战争风险，而且这种战争日本赢不了。所以这些理性的声音是建立在恐惧之上，并不是建立在反省之上。所以换言之，若有朝一日日本这个民族不再恐惧，他们一定会继续发动侵略战争，因为他的内心当中并没有对军国主义的道德约束。
就像我们一个人，你不去违法犯罪，有2个心理关卡。第一个，自己道德的约束，我不能这样做，太丢人了。第二个，我如果做了，法律会制裁我。所以任何一个人之所以不去犯罪，都是因为这2道关卡，对不对？但日本这个国家呢，它只有1道关卡，它没有心理道德约束，它有的只是法律约束，也就是害怕。这种害怕在国家与国家之间以军事力量的方式来展现，对吧？所以这一点我希望所有的观众朋友们都要十分清楚。我做了这几年的节目，我清晰的看到台湾有一些观众朋友们，尤其是台湾的一些学者，对这一点没有看清楚。他们认为日本真的反省了，日本不存在军国主义了，这是一个错误的认知。日本依然存在，只是因为他害怕遭到再次军事打击，他不敢这样宣扬而已。如果日本极其强大，日本这种理性的声音也会主张再次对中国等发动侵略一样的。所以这是日本这个民族的特点，我们一定要看得极其清楚。而现在在让日本害怕这一方面，美国做到了，俄罗斯做到了，我们中国没有做到。我们中国之所以没有做到，是因为从晚清一直到现在，咱们的国力都没有达到那个水平，加上咱们呢这个民族啊，在近代以来有点过于宽容，所以酿成了很多麻烦。所以我一直呼吁，之前因为国力没有达到，现在国力达到了，我们就可以对日本这个国家要抛弃之前的宽容。有些人值得我们宽容，有些人不值得。既然不值得，就应该像汉朝的时期那样，犯我中华者，虽远必诛啊，是真正的诛，而不是蜻蜓点水式的教训。所以这一刻啊，我中华民族必须给日本大和民族补上。所以现在说句心里话，我真的是挺感谢高市早苗的，他让我们中国人认识到了这一点，他难能可贵啊，我们得给他一个奖牌。